来机也是全国震动。全地啊，着对上主欢呼，着欢欢喜喜来敬拜上主，着唱赞美的诗歌来到伊的面前，着知上主是上帝，伊创造咱，咱属伊，咱是伊的子民，是伊牧养的羊群。这时，咱用献诗258首，献诗258首。请咱齐声感谢上帝，吟全首，请起立。请咱齐声感谢上帝，听他的领到万世，圣经岁岁的圣会，水有救人赦免罪，上帝恩典极大无比，耶稣为咱来受死。咱那可会笑容免惊，
高飞稳当的天下。请坐。即时咱压头来祈祷，听阮的阿爸爸上帝，阮来到你的面前敬拜、阿罗，感谢你，感谢你看顾阮过去一年，无论风雨，你拢予伊真做祝福。伫这2026年的开始，求你赐予阮你宝贵的话语，互阮时刻领受你的恩典。对年初到年终，你拢无离开，互阮的心感受满满的平安。亲爱的天父，我为着阮的国家伫新的一年，求你继续引带，互两岸关系会当伫稳定甲尊重中，找找对话的机会，除去出于客气的敌对。甲管理的计谋，也互人民所选出的民意代表是真心来为人民的福气来做代志。求主眷顾因。我也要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伫新的一年有侪侪新的事工甲计划，求你的圣神甲牧师以及建同工会友同在，互阮所做拢是荣耀你的名。最近天气时常寒冷，求你看顾教会中年老的长辈甲幼儿，互因的身体勇壮健康。我还为着王以秀姐妹、黄冰英姐妹，求你的圣手亲自来医治因的身躯，嘛为着陈慧丽姐妹，互伊当早日留下进入你的属灵的大家庭。嘛为着李翠儿、陈静瑜姐妹，求你赐予因更较侪气力甲体力来照顾因的至亲。即时我嘛要将今日的礼拜恭敬摆伫你的面前，求你即时甲林牧师同在，互伊今日早起所要分享的，诚做阮的帮赞。阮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来考验第10篇，也就是圣诗24篇，诗篇24篇。考验第10篇，诗篇24篇。咱用考验方式来考验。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我还着惊啥人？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我还着惊啥人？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吞食我，因拢会跋倒失败。虽然大军阵营包围，我的心也袂惊吓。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悠然安稳自在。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就对伊求这项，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找由伊的指示。我拄着患难的时，伊会甲我藏伫布边来。伊会保护我，互我匿伫伊厝内。伊会甲我放伫石盘顶，互我的头举悬，超过包围我的对敌。我要伫伊的布边欢喜献祭。我要唱歌学乐上主。上主啊，我求救的声求你听。求你怜悯我，应答我。你对我讲。
就来调见我。上主啊，我来调见你，求你毋通黄面毋插我，求你毋通生气赶你的奴仆，你一直是我的帮站，拯救我的上帝啊！毋通放杀我。我的父母若气杀我，上主嘛一定会收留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因为对敌在长等，求你带我行偏袒的路，毋通照对敌的心愿甲我交互因。因为因用伪证恐吓我。我亲信一项事，要活第一日，我会享受上主的恩惠，着信靠上主，着勇敢壮胆，这声着信靠上主。这是咱来恭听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19节到20节。我用台语和日本来读。敢毋知恁的身躯是圣神的殿？即位圣神踮伫恁内面，是恁对上帝领受的。恁毋是属家己，是属上帝，因为恁是伊付出代价买来的，所以就用恁的身躯荣耀上帝。这时，青少年团体要用《咱赞美飞扬》来献诗。万水的歌声，真做芳芳的坐，得到上帝遐。今早起，林牧师要用
当身躯真侪祈祷的语言，第一讲来甲咱分享，时间交予牧师。兄弟平安。咱旧年伫咧10月19的时阵，牧师捌甲咱所有正兄弟分享到即个叫做祈祷的内在的态度。毋知咱是毋是还佫会记哩牧师所分享的还佫会记哩偌济吼？佮咱毋知登记了了，咱到来去操练。若是袂记哩吼，无要紧。咱会通搁转去到伫咱教会迄个 YouTube 面顶的迄个直播咱会通透过着即个直播，会通伫咧迄个，包括伫咱的手部顶面右岸嘛，共款有即个 QR code， 吼，咱会通扫描进去了了，找着迄个2025年10月19号的即个礼拜直播的备份，就会通来继续来复习牧师顶回所分享着的内容，搁。安尼伫遐来继续来操练啥物是祈祷的内在的态度。教会开真侪钱安装遮个直播的设备，虽然讲咱的直播是对疫情了才开始，咱嘛安尼为着遮个行动不便的兄弟来设备遮个直播设备，牧师嘛用心准备。咱毋通互遮个信息只有干那放伫咧云端，吼，会通其他会通诚做咱性命的一部分。所以今仔牧师要继续来延续咱顶次所分享的遮个祈祷的即个主题。会让遐久是因为咱中拄好插入去拄好大降节，吼，一直到圣诞节所以伫咧即个部分咱就先暂停，吼来。讲有关大降节甲着即个圣诞节的遮个主题，所以咱要搁一摆转来到伫即个祈祷的即个主题，要来思考一个检测咱伫咧咱过去咱伫咧祈祷的时阵，咱可能无真注意的一件代志，就是当咱伫咧讲着祈祷的时阵，咱时常是咱所第一个想到的是咱咧祈祷，咱讲啥物话，吼。但是咱真少去思考讲，咱是怎样徛伫上帝的面前？就甲亲像讲，咱来做礼拜，咱是毋是安尼安尼注意？咱来到伫教会，咱应该有啥物款的态度？咱安怎徛伫上帝的面前？祈祷嘛共款，咱要怎样来徛伫上帝的面前？咱一般咱的习惯，咱将祈祷是理解做咱的一种心灵的活动，是讲咱的理性的迄个表达，是讲迄个语言的沟通，咱甲上帝迄款安尼伫咧语言顶面的即个沟通，却有可能咱不自觉来忽略一个真要紧的一项事实，就是咱毋是只有灵魂的人，安尼那尔，咱搁较是一个有身体的敬拜者的一个敬拜的人。所以保罗伊伫遐安尼甲咱提醒，伊讲安那？伊讲咱的身躯毋是一个附属品啊，咱嘛毋是迄个灵性成熟了会通，咱的身体会通忽略的工具，乃是啥？是圣神的殿，是圣神的殿。所以，既然是安尼，咱的身躯、咱的本身、咱的身体本身，就嘛应该，若是干那参与伫咧咱的敬拜，咱也应该诚做迄个咱的身躯，也诚做迄个祈祷的语言的一部分。所以，牧师要分几遍来将即个身躯诚做祈祷安尼语言来安尼咱来去探讨，咱。头先，咱就来先来思考一个，就是拍拜的祈祷，这是一个上强烈的也是上彻底的一种的身躯参与伫咧祈祷的一种一个身躯的语言。这个夫妇祷告，伫咧圣经内面有真侪遮个
也会通帮助咱会通看见，真侪人因拄着主的时阵，因只有一件代，因敢会用做一件代志，就是拍败伫咧上帝面前，拍落伫咧上帝面前。因为咱看见迄个阳光的主的时阵，咱无啥物通好，迄落会用有法度完全徛伫上帝面前。咱只有敢若拍落，哦，伫规本圣经每一届当人拄着即个阳光的上帝的时阵，因安尼只有会通讲拍败是因唯一，啊，佫真自然会对上帝的一个回应。亚伯拉罕伊伫咧甲上帝甲伊立约的时阵，伊只有几件代志，就是拍伫涂骹，脸伏于地，拍伫涂骹，吼。讲上帝甲伊立约，伊迄件咧立约的迄个过程内面，伊只有敢会使拍伫涂骹，伊袂用做啥物其他的代志。约书亚伊伫咧带着遮个以色列人要安尼过约旦河，要进入迦南地。伊伫咧即个约旦河河边去拄着即个上帝军队的即个统帅的时阵，伊犹原共款，伊只有敢若拍伫涂骹伫遐拜。伊讲：我的主对你的仆人有啥物吩咐？以色列也是即个但以理，吼，因伫遐看见迄个荣耀上帝的时阵，伊一个看到迄个景象就拍伫涂骹。但以理伊伫遐安尼看见迄个异象的时阵，伊讲哪？讲我昏倒啊！讲华语讲我在沉睡，吼，伫咧困的中间，是讲伫昏倒的中间，伊面拍伫涂骹，讲伊的灵共款，伊的灵嘛是犹原拍伫涂骹。当咱若去看到伫圣经上落尾一卷启示录，伊遐看见着24个长老伫迄个中间，伫咧天顶的迄个敬拜，伫咧天顶的迄个敬拜，迄个景象内面共款，伫遐看见的是这24个长老，伊就拍落伫遐来敬拜。佮伊伫迄拍落的过程内底，原本底因的头戴是头上戴着迄个冠冕，因将迄个冠冕怎样ฮ็伫咧即个安尼ฮ็伫咧迄个宝座前。因为伫上帝面前，咱无啥物通好伫遐来夸口啥物货。你伫咧即个世间，你做搁较济，你互你做总统，互你做你有偌大的即个官位，也是讲你有做啥物款的真大的即个头衔，伫上帝面前什么都不是。所以，咱只有敢若会通完全拍败伫咧上帝面前，因为当咱看见迄个阳光的主的时阵，咱无啥物通好伫遐来乒乓，伫遐来夸口。会通讲，连主耶稣伊嘛共款，伊伫咧安尼伫咧克西马尼园祈祷的时阵，伊犹原伊嘛是拍伫咧匍匐在地的祷告。伊伫遐面拍落去祈祷，讲我的爸啊，若会当求你，互我免啉即个杯。所以，弟兄姊，迄个拍败毋是一种属灵的表演，拍败是所有的祈祷的迄个讲迄个所有的祈祷的迄个姿势内面，会通讲是最深刻的，是完全咱讲完全的，会通讲就是最接地气的因为伊是触及咱所存在的迄个核心，就是人伫咧上帝面前，真实认识到咱家己到底是啥物人，佮上帝是啥物人。咱伫咧当咱若真正真实认识到安尼的咱家己的迄个咱是啥物，佮上帝是啥物的时阵，咱的身躯所做出来，会通讲是上诚实的一个回应。所以，当咱规个人若伫遐来降服的时阵，向上帝来降服的时阵，咱会通做的，就是第一个，就是完全的降服。迄个降服，迄个拍败，是咱规个全身躯，会用讲是贴近规个地面。无有任何的一部分
被高举啊！这一个象征着迄个完全的幸福，毋是迄个口头上讲主啊，愿你的旨意得成，安尼若定。咱真侪时阵，咱伫遐祈祷讲主啊，愿你的旨意得成，但是咱依然继续咱高高在上。但是迄个拍败的祈祷是咱完全个人的迄种规个人全人的迄个完全的幸福。就较亲像伫咧罗马书12章内面讲将迄个身体献上，当作活祭，迄是完全的迄个幸福。第二，迄是一个彻底的迄款的破碎，就是当咱伫咧面对咱面拍伫咧即个迄个涂骹的时阵，咱的骄傲，甲着咱的自义，咱的迄款自以为是，拢完全被拍碎。诗篇51篇第7节安尼讲，伊遐讲上帝啊，你所爱的是痛悔的心灵，忧伤痛悔的心，你欢喜接纳。所以迄个拍败，就是迄种忧伤痛悔的心的一个外在的迄款安尼的表达。咱伫咧迄个中间，咱只有敢若承认一点，就是咱是互上帝迄个恩典甲咱托住的一个人。所以迄是一个彻底，咱完全咱个人的迄款看无家己。第三，咱伫咧迄个过程，咱迄是一种的极深、真迄种真深刻的迄款安尼对上帝的迄款安尼的敬畏。当咱意识到咱家己到底咱是伫甲啥物人咧讲话的时阵，迄位创造天地主、掌管万有的即个上帝，伊是一个审判恶人甲死人的主的时阵，迄个拍败是唯一会通讲是上自然的迄款安尼的反应。所以以赛亚书第6章第50伫遐记载着，先知以赛亚伊看见迄个天顶的敬拜的时阵，伊看见上帝阳光的时阵，伊敢若只有讲一项代志，伊讲啥？伊讲我有知的啦，我袂忘啦。因为我是喙唇无清气的人，我若佮住伫喙唇无清气的人的中间，我的目睭有看见主上帝万军的统帅。迄个看见上帝阳光唯一的一件代志，就是马上拍落去，因为无法度，上帝阳光咱挡袂牢。佮对上帝的咱会意识着讲，伫咧迄个创造主的面前，咱啥物都，咱只不过是敢尘埃。所以，迄是一种真极深的迄款安尼对上帝迄款安尼的敬畏。过来就是对迄个咱老我的迄款安尼的迄种安尼会用致死咱的老我的一款的表现，拍败的迄个姿势就较亲像咱人死去共款。这提醒咱伫咧加拉太书第2章内面伊伫遐讲咱甲迄落安尼吼，咱甲基督同顶是物价，现在得活的毋是我，是基督伫我的内面得活，完全治死咱家己。当咱拍败的时阵，咱就象征着向这个老我来死去，互基督伫咱的内面来活出伊的性命。过来一个真会通讲，看起来嘛是真矛盾，但是也会通讲是一个上谦卑的迄个姿势，就是这是一个上亲密的一个姿势，就是咱那像迄落会通讲是带来一个上亲密的迄款，亲像囡仔安尼拍伫咧即个老爸的怀里，规个人安尼靠伫咧老爸的即个身躯顶。当咱安尼拍败伫咧上帝面前的时阵，咱是迄个最脆弱的，也是迄个会通讲是最安全的。咱是迄个安尼讲上软弱的，但是咱因为有主甲咱抱咧，咱嘛伫咧迄个时阵，咱是迄个上刚强的。所以咱就会通看见迄个规个即个会通讲拍败的祈祷，会通讲是伊的属灵意义，会通讲是。规个全人上帝迄款安尼的幸福，所以咱要来问的，也是讲咱要来反省的，就是讲安尼是安怎？咱真少拍败。伫咱今仔现今的教会内面，拍败祈祷
对咱来讲会通讲是非常的陌生。我毋知影讲咱伫咧祈祷的时阵，捌有人真正知影拍败伫咧上帝面前无？拍败祈祷对咱会遐尔啊陌生，甚至互咱感觉讲这是一个真不自在的。原因检测无伫咧上帝。咱是伫咧咱的迄个，咱会通讲咱的文化，也是讲咱的内心的迄个状态。因为安那，第一个咱习惯掌控，咱无习惯降服。今仔日咱伫咧咱的相信咱伫咧咱伫咧细汉的时阵咱的伫咧国文的课本内面，咱一定拢有一课叫做“人定胜天”用的愚公移山的迄个故事，我相信咱伫咧上课的时阵，咱应该拢还佫有迄个印象。人一定会胜天吗？所以咱习惯掌握，咱习惯想要来去做任何的掌握，咱无迄款习惯幸福。第二，咱追求效率，咱却逃避等待。迄个拍败的过程内面，有当时咱需要伫遐安静等待上帝。但是咱真侪时阵，包括咱的祈祷的时阵，时常赶紧的祈祷了嘞，怎？咱会通做其他的代志。赶紧祈祷倒咧，咱会通来食饭。赶紧祈祷倒咧，咱会通来做啥物款的代志。但是咱是毋是有迄款安尼祈祷？伫咧甲上帝伫遐咧对话的过程内面，伫遐安静，伫遐来听候咱的主，伊来对咱的迄款安尼的启示，互咱会通真正行伫咧上帝旨意的内面。第三，咱会通讲行失去尊严，尤其咱伫咱的即个华人的文化内面，咱真要紧咱的民主，所以。伫上帝面前拍败，这对咱来讲，这是认真讲，迄那像是努力咧做的代志。咱却袂记哩真正的尊严是来对伫上帝。直到咱安尼伫咧教会内面也好，咱伫咧即个世间也好，今仔日咱看见咱规个咱的政府官员，咱的即个立法委员，因感觉因家己足大个。拢无去想着讲，当上帝若将因的一口气，甲伊收起来时阵，看你阁偌请赢。所以咱游玩需要阁一摆来操练，咱应该伫上帝面前安怎来拍败伫咱的主的面前。因为当咱安尼来面对着一寡咱站不住的遮个时刻，亲像咱面对咱有个人，伊婚姻会破碎，也是伊拄着即个病痛，会对伊的迄款安尼迄个搅扰，也是伊伫咧伊释放的过程内面，安尼感觉安尼已经安尼伊要孤单去啊，伊的信心安尼降到谷底，拍败往往会通成做咱灵魂会通重新得到快乐的一个咱讲入口。毋是出口，是入口，是互咱会通要重新要搁一摆咱的咱的灵魂会通重新得到快乐的一个咱讲 key man， 一个重要的钥匙 keyword 所以迄个咱要安怎实践，要安怎互迄个拍败会通真做伫咱的落实伫咱的生活中间，咱头先咱来知影讲，安尼咱要安怎拍败？因为拍败是一个真深的，讲真极深的迄个认罪悔改。当咱讲意识到咱家己罪有偌尔啊深，咱的罪有偌尔啊重的时阵，当咱的心真正安尼破碎的时阵，拍败，互咱的迄个悔改会通搁较真实，将咱真正会通。完全拍败伫上帝面前，咱完全的悔改，讲主啊，我真正得罪你，主啊，求你帮助我。迄种安尼极深的迄款的悔改认罪的时阵，
拍拜是一个真要紧的一个动作。第二是咱拄着上帝荣光的时阵，像咱头仔已经讲去，迄种真特别深刻的迄个敬拜经历。咱伫咧有当时，咱伫咧敬拜的时阵，所以有当时如果若确实真正今仔日伫咱的礼拜中间，有人形容伊拍咧涂骹伫遐的时阵，咱毋好伫遐哦。即个时阵有可能是伊真正的拄伊经历到，伊伫咧礼拜过程内面，伊经验着主。当上帝甲伊同在的时阵，当上帝同在，互伊感觉非常真实的时阵，伊唯一会晓做，就是拍拜伫上帝面前，伊会自然怎拍拜落去，迄是一种无法抗拒的一款安尼的感动。第三是咱伫咧面对着一个真重大的迄个属灵的征战的时阵，咱需要一个更较深的迄个突破的时阵，迄个更较大的迄个得胜的时阵，咱拍拜会通表达咱完全倚靠上帝，咱无搁再倚靠咱家己，咱是倚靠着咱的主，咱毋是倚靠咱家己的力量。第四是为着咱的国家，为着咱的教会，为着家庭的命运，伫遐来祈求的时阵，完全拍，因为咱会通看见讲，主啊，我这时阵，我啥物事拢无法度做。面对着国家的困境，面对着教会拄着真侪遮挑战，也是咱的家庭去拄着困境的时阵，咱伫咧中间，咱完全伫遐来降服，讲主啊，但即个时阵我无法度啦，求你帮助我，互我会通伫咧中间会通安尼。因为我欢喜拍拜伫主你面前，降服伫主你面前，我就伫咧中间来得到主你的迄款安尼的快乐来充满我。第五是迄个追求迄个重大的迄个决定，也是用迄个因带。当咱伫咧面对着迄个人生重大的抉择时，咱需要确实知影上帝的旨意的时阵，咱拍拜。会通安尼帮助咱放下咱家己的迄个侪遮个意念，互咱会通完全顺服伫上帝带领。就较亲像即个法利赛人，伊伫咧安尼伫咧即个圣殿，伊看见着一个安尼迄落安尼抽象的，伊伫遐祈祷讲主啊。迄个法利赛，伊伫遐讲主啊，我是一个有罪人的时阵，即个法利赛人伊安怎祈祷？伊是安尼战停停的。主啊，我逐礼拜安怎，我安怎，我为着主你做啥？需要谦卑伫上帝面前，完全顺服伫上帝带领。第六，咱伫咧咱极大的迄个痛苦甲着试炼的时阵，当咱的性命迄个重大。到咱无法度喘气，咱无法度，咱无法站立的时阵，拍拜伫上帝面前，互伊来承载咱的重量，互伊来承担我们的重担。就较亲像诗篇55篇内面去讲到的，讲安怎？讲你要把你的重担卸给耶和华，他必扶持你，他永不叫一人动摇。所以咱就会通看见迄个。圣经也好，咱伫咱的生活也好，拢一直不断伫遐甲咱讲起，咱需要将咱的重担来交托咱的主、咱的上帝，伊的确要扶持咱。伊安怎讲？伊永远无互迄个义人来安尼拄着摇动。第七就是迄个咱真渴望。会通搁较深来去经历神的时阵，当咱的灵魂较无上帝，迄种亲像今仔日咱青少年团契伫咧咱礼拜的时阵，一开始唱迄条歌叫啥？如入渴慕溪水，亲像鹿翕无溪水共款，迄款安尼诗篇42篇内面所讲起迄款安尼迄个景象，咱伫遐较无咱的主、咱的上帝的时阵，迄个匍匐。是表达咱愿意来付出代价，愿意来放下一切，为就是要来追求咱的主、咱的上帝。
所以，互咱会通透过着即几项，互咱会通伫咧拄着任何这代志的时阵，咱会通知影讲，即个时阵是一个会通互咱来拍败伫主的面前，欢喜来放下咱所有的意念，欢喜来咱讲放下咱的自我，互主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作用的时阵。安尼，过来，安尼咱要安怎讲？咱过来就是讲叫做如何俯伏。吼，牧师有写即4点，吼，咱会通来做参考。也就是讲，咱会通安尼跪落伫上帝面前，咱家己找一个所在，咱规个手怎啊安尼拍落去，慢慢啊拍落，咱的规个头额怎啊完全拍伫涂骹。完全无有一个所在是安尼突出的。过来就是，咱嘛会使将咱的手放伫咧咱的两侧。另外一种是拍伫规个，用咱的双手将咱的头规个甲安尼规个嵌咧，完全伫上帝面前来看见咱家己迄种咱对上帝迄款真深刻，会对家己的迄款完全的破碎，甲对上帝迄个忏悔认罪，甲祈求也是恳求。所以咱伫咧咱伫咧咱咧拍败的时阵，咱会通伫遐安尼伫遐安尼，互咱完全搁一摆来去经验到咱甲上帝迄种完全的同在。搁咱要安怎，互咱的即款安尼拍败祈祷，吼，无流于形式。第一个，咱会通帮助咱家己去敲找一个较私密、安静的迄款安尼空间。伫咱的家，伫咱的厝内面啊，找一个较私密的所在，一个安静的空间，是迄种无人会去吵的所在。有的人可能伊会去找。伊的厝若确实有一个更衣室，吼，也是有一个小仓库，吼，甲仓库小可拼拼咧，吼，甲一些不必要的东西拢甲清空，互咱有一个真安尼安静、无人搅吵的所在。上重要，内底袂使有电话，手机啊，迄个时阵袂使放在内底，吼，找一个私密的空间，吼，伊有可能是你的卧室。嘛有可能是你的书房，也是一个真专门你祈祷的祷告的所在。我毋知咱家己厝诶有安尼即款安尼准备，若无咱会通好来来去敲吹，来去找一个所在，互咱真正会通伫遐来专心来伫遐来甲上帝相拄。伫咧迄个找求准备的即个过程内面，咱嘛会通准备一块真干净的迄个垫子，吼。咱最近我感觉讲有一个垫子还蛮不错的，迄个我们很多的女生啊，有的人会去去那个瑜伽垫，吼，瑜伽垫够大片，吼，拄规个人拍的拄好，吼。啊，不过吼，像今仔日这种天气吼，瑜伽垫嘛是会冷的，吼，所以用毯仔嘛袂歹啦，吼，也是有迄个祷告毯。吼，拢袂歹铺咧涂骹，吼既保持卫生，佮互咱的身躯也不会太过不舒服，吼上重要是要确保不会被打扰，将你的手机调成静音，是规气你就要甲你的手机放伫咧即个外口，莫搁来甲你搅吵，无有迄种要紧甲迄种讲你非接不可。今仔日咱面对咱即马咱的情况，就是我们有偌济人，你的赖只要叮咚，你非看不可。咱偌济人受到即个手机的宰制，把手机丢在一旁，甚至咱嘛，当你需要安静的时阵，你若会通惊你的家人甲你搅吵。嘛会使甲你的家人讲，我这个时阵我需要有一个独处的时间。第二，咱伫咧迄个咧俯伏的时阵，咱
不要急促吼。咱的夫妇的祷告，通常可能需要一个更较长的时间，因为这是一种真深度的迄个邻里的交通。所以咱可能一开始的时阵，咱无法度习惯，因为你就讲我着祈祷了，搁甲要创啥，无要紧。咱一开始的时阵，咱用头开始的时阵，咱用几分钟来做开始，慢慢去操练，互迄个时间慢慢的延长。咱安静在神的面前内面，就算讲你真，咱是拍败伫上帝面前，咱完全安静。有当时你会安静到尾啊，就安怎困去，做你困，吼。咱这个时阵，咱是安静伫上帝面前，吼。咱是安息在主的怀里，你会有一个不一样的领受，哦，那种领受是，你就算讲困去，咱是安息伫内底，上帝的神甲着咱的神伫迄个中间的会遇，咱伫迄个中间得到迄个真实的迄个安息，哦，所以咱会通去操练，互咱的迄款匍匐在神的面前，哦，是慢慢的让它越来越长。你会感觉讲，哪来哪甘甜，哪来哪需要有更较长的时间来伫遐拍败伫上帝面前。过来一个真要紧的，咱不要为了匍匐而匍匐吼，毋是为着拍败来拍败，乃是咱欢喜，互圣神来引带咱的心，互咱安尼需要，咱什么时阵需要，咱就是用着迄款安尼的心啊，迄款安尼的迄个拍败。伫上帝面前，迄种真深度的迄款安尼迄个降服在神的面前。过来就是咱如果啦，咱的身体受限，有的人身躯无方便，无方便拍败，咱毋免讲安尼，咱有迄款罪疚感，因为上帝看重的是人的内心，毋是迄个外在的姿势。所以咱嘛会使用到迄种当坐着，坐着，然后怎样心那个深深的低下头，然后想想嘛，一样是一块垫子，我们是用坐着，但是你把你的头一直安尼往下安尼低头，甚至互你的头会通触及到你的膝盖，你若感觉讲无法度按遐落去，那你就膝盖抬高一点吧，这是一种的迄个匍匐的形式，是有的人，咱嘛会使躺卧在床上，脸朝下，也可以表达一种匍匐的心态。就讲你伫咧祈祷的时阵，我知影有的人祈祷，伊会伫咧床前，跪着祷告，你也可以在床上。整个人脸朝下，趴着，来代表你对上帝的匍匐，但是有当时你唔好，互你家己伤过太过舒适，迄个时阵，迄个毋是叫做降匍匐在神的面前，那个是直接睡着。所以咱会记哩，迄个大卫伊捌伫咧诗篇51篇内面讲上帝忧伤痛悔的心，你无看轻啊。所以上帝所爱的是迄种心灵的迄种匍匐，身体的姿势是帮助咱会通达到这种心灵的状态的一款的工具。过来，第四，咱需要互咱的迄个姿势姿态，诚做帮助咱进入内心真实的迄个工具啊！毋是一种的，只是一个表现。咱会知影咱的主伊是监察人的内心的，伊毋是干那伫遐咧看重咱的迄个外表。伫咧咱咧匍匐的时阵，咱需要先大声先安静片刻，互咱的心会通真正来沉淀下来。咱会通透过着轻轻唱着一寡的诗歌，也是读着一段的即个圣经经文，互咱的规个心转向上帝。你的匍匐敬拜。如果迄个聚焦没有在神，而是只是你讲你等于是你的魂游向外，你已经不是在你的聚焦不在上帝，那个匍匐一样是没有效果的咱是要互咱的心规个
安尼转向上帝，互咱聚焦伫上帝顶面，预备好咱要面对上帝。伊有可能伊会触摸到咱的心中，迄个咱的生命内面迄个上深、上最深刻的迄款伤痛的地方，是迄种是互咱迄种隐而未现的迄个罪，伫咧迄个时阵，圣神伫内面来甲咱光照，互咱看见。迄个时阵，咱就是一个伫遐来向上帝来伫遐来忏悔认罪，求主来施恩赐福，赦免咱的罪。伫遐安尼对咱的主伫遐倾心吐意。所以，弟兄姊妹，请咱会记得，就是咱的即个上帝爱咱的，毋是一个叫做完美的姿势，乃是一粒迄个愿意完全降服的心。所以咱要安怎伫咧咱的身躯顶来荣耀上帝，诚做一个有安尼迄个祈祷的人生。所以伫咧哥林多前书第6章，咱今仔咱所读的经文第6章20节，伊讲，互咱一个真清楚的呼召，讲爱咱伫咱的身躯顶荣耀上帝。虽然这段经文有的人讲这段经文，咱也去看平圣经，伊伫咧讲这段经文的时阵，是咧讲到淫乱的代志。但是同款，咱嘛爱伫咱的身躯顶来荣光咱的主，敢毋是？所以咱透过着咱的祈祷，毋是干那只有咱的喙祈祷，包括咱的规个全人，咱的是规个灵魂体的迄款安尼的敬虔。所以咱的祈祷真正祈祷，毋是干那迄个喙皮顶的迄个敬虔，是规个人的迄款灵魂体，向上帝完全的迄个天开，迄款完全的降服，甲完全的交托。所以咱伫咧安尼迄种拍败的祈祷，是一个会通讲是清洁的。所以咱毋通伫迄中间流于形式。过来，咱伫咧中间，咱无伫遐骄傲自义，就较亲像迄个法利赛人的祈祷讲：主啊，我无亲像迄个某人，我无亲像某人。咱咧祈祷的时阵，是咱甲上帝伫遐咧对话，咱无伫遐来替别人来伫遐来定别人的罪。过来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就算讲咱有法度伫迄个中间，咱伫咱的生活内面，咱有伫遐操练即种拍败的迄种降服的祈祷，咱嘛无勉强别人，无因为讲我们做到了，我们要求别人也要做到，迄是伊甲上帝的关系。伊若欢喜要降服伫上帝面前，迄是伊甲上帝的关系。咱无伫迄中间来强迫。过来，咱一个真要紧的，咱无将这种外在的这个表现，取代咱生活的见证。也就是讲，咱今仔日伫咧诚做一个基督徒，一个真要紧的是，咱要有迄种活出来迄种生命的见证，毋是干那只有讲我有做敬虔祈祷，我有啥物款的迄落安尼信仰的迄款安尼迄个安尼外在的迄个表现。所以，其他咱透过咱今仔日所分享到，咱会通伫遐来学习。咱该站立的时候，咱站立；咱该行走的时候行走。也伫咧有需要的时阵，咱伫遐来勇敢拍败伫上帝面前，因为安怎谦卑降服的人，的确要互主亲自来扶持。所以求主帮助咱透过咱今仔日所领受到咱会通好来去操练透过着祈祷，互咱会通甲咱的主有一个更较安尼亲切的迄款安尼的会遇，互咱的祈祷无过再只是一个好像是只是一个流于形式，或是只是一个嘴唇上面的一个敬虔，而是咱真正是用着心灵、心息，甲着咱的主。来伫遐安尼迄种完全身心灵灵魂体的迄款安尼会完全对咱的主来敞开人降服，甲着将咱所安尼记忆的伫遐来交托咱的主。所以咱会通搁一摆来去
回想，头拄牧师所分享的，安尼伫咱目前咱的信仰生活中间，有啥物款的领域吼？其实咱犹原抑阁安尼，咱家己掠条条毋放，咱无完全来上帝来降服的，安尼，迄是啥物货？迄个领域是啥物货？有可能是咱家己咱的迄个迄种个人的迄种名誉啦，咱的名声也是甚至咱有侪侪遮的咱家己个人的侪侪遮的想法，咱是毋是愿意降服伫上帝面前？咱伫遐来伫上帝面前来承认，咱是有限的，咱是有罪，咱是无够个，咱是有欠缺。第二，咱是毋是会通安尼伫咱的感觉伫咱的性命，伫咧迄个生命的迄个谷底的时阵，咱安尼真实来拍败伫上帝面前。也就是讲，咱今仔真正拄着咱性命的困境的时阵，咱依然伫遐坚持讲我可以，还是咱愿意拍败伫上帝面前讲主啊，当救你，当主啊救你。迄款安尼经验对你甲着上帝的关系带来什物款的安尼改变？咱感觉伫咧迄款安尼的迄个生命谷底，也是迄个重大的迄个挣扎中间，真实拍败伫上帝，迄个经验有带来什物款的安尼的改变？咱有什物款的经验？过来，身体是圣神的殿，即个真理，咱要安怎来影响咱家己对祈祷甲敬拜的态度？个咱的身躯是毋是真正帮助咱，还是反倒阻碍咱的灵魂亲近上帝？伫咱过来的安尼规个礼拜，咱是毋是愿意来去预备一段时间，来去尝试去安尼一摆，安尼真实搁安静，安尼拍败伫上帝面前，搁咱期待伫咧迄个过程内面，咱期待要将啥物款的代志来交托予咱的主、咱的上帝。交伫咱的主的面前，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我很感谢你，因为你毋是干那听阮喙内的语言，主你搁较是看顾阮全人的规个性命。让阮搁一摆来主你求讨，恳求主你搁一摆来提醒阮身躯。阮的身躯无搁再是属伫阮家己，乃是属伫你的，是圣神的殿。主啊，但求你赦免阮，互阮会通常常只有安尼，迄落赦免阮只有干那用着嘴唇来亲近你，却互阮的身躯离你安尼，你的心意远远。恳求主圣神帮助阮，引带阮。会通学习用着身体来回应主你的听。当阮不管是站立，还是跪下，还是举手，还是压头的时阵，不只是干那外在的迄款安尼的动作，搁较是阮内心谦卑顺服，甲着迄款敬畏主你的迄款安尼的表现。愿阮的安尼耳目。阮的双手、阮的骹步，甲着阮的全人，会通完全向你来展开，会通真做偌济，来献伫主你的面前，来得到主你的欢喜。互阮的敬拜是迄款安尼得到主你欢喜的敬拜。主啊，但求你更新阮的祈祷的生活，互阮无搁再只是干那思想主你、谈论主你。乃是会通用着阮的性命，甲着阮的行动来亲近主你。愿阮的身躯安尼日日会通真做迄个祈祷，毋若是祈祷的殿，也是会通真做祈祷的语言，伫阮的生活中来荣耀主你，来见证主你。愿咱祈祷拢唱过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祷，阿免。这是咱来用回应的诗歌，圣诗348首，圣诗348首，求主驾驶阮祈祷。
请起立因转手。开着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宾州伯多林来受苦，献世界死埋葬轮毂。第三日，伫城中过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边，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今日是十奉献主日，请咱用感恩的心来奉献，回应上帝的恩典。
请咱起立来吟奉献的诗。只是愿靠你圣灵，让人每辈受恩典。虽然不达嘅有情，愿你看那阮所行。耶和华，你是天地主宰，各有荣光、威严、能力、甲德性。天下伫天顶地下，拢是你所创造。耶和华，国是你的，万物拢对你来。你予人智慧、气力、甲性命，想事拢出伫你的手。阮的上帝啊，但愿感谢你，学了你极大的荣光。我是甚物竟然会安尼奉献？因为阮伫你的面前是出外人，是假脚的。阮伫世间的日子亲像影，无通仰望长长伫地。耶和华，阮的上帝啊，万物拢对你来，阮欢喜将你所赐的献予你。请坐。这是咱来礼拜感恩奉献，请吴承安执事、方美珍执事。请咱起立来吟奉献的诗。这是咱来读本周的经句。本周经句伫哥林多前书第6章19节到20节，请咱同齐来读。敢毋知恁的身躯是圣神的殿，这位圣神踮伫恁的内面，是恁对上帝领受的。恁毋是属家己，是属上帝，因为恁是伊付出代价买来的。所以就用恁的身躯荣耀上帝。哥林多前书第6章19至20节。这是咱来报告在先，敢有新的朋友？无吼，好，咱来看咱的周报。报告事项第一项，本主日是十一奉献主日，请咱用感恩的心来奉献。回应上帝恩典，咱今年的奉献地啊的编号，有小可有调整，请咱也即爱注意。第二点，15日，本会常年团契的长辈要
前往长北湖外出来聚会，请咱兄弟来关心代祷。第三点，主日是国内外宣道奉献主日，有洗礼典，无爱餐有学堂请咱来注意。然后礼拜煞有召开主日的教员会。第四点，24日到25日，本会有举办的培灵讲座系列，邀请刘山讲古的刘小婷牧师，来主讲，请咱兄弟来参加。26到30日，本会针对小1到小6的学生，有举办大手牵小手快乐营，会当甲办公室来报名。第6点，咱2026年的全年度的拄金表，有几啊位的捐赠所在，请咱兄弟来看周报的上后一面的上下骹，还有小可有更正的所在，请咱爱来看一下。其他消息，后礼拜10日，伫10点，伫智能教会，智能教会有召开75届第2届中会议会，咱林牧师、碧光长老甲淑芬长老，代表咱教会参加，请咱来代祷。第2点就请咱兄弟家己来看。然后过来就是后主日的事奉表，请咱的事奉的人员来第一，然后奉献的所在也是有出入的，来甲办公室来见证。有需要补充无？这边，咱迄个安尼感谢主迄个碧光长老替咱安尼邀请到即个咱伫过去伫咧 Good TV 安尼有真侪，应该真侪兄弟拢若有看 Good TV， 会去看到一个老三广告即主讲者刘小婷牧师要来到伫咱的中间，咱欢迎咱兄弟若咱家己来听，嘛邀请咱的一寡安尼，尤其你想要邀请的即个福音朋友会欢迎伊来听，会通透过着咱的安尼即个培灵的讲座，安尼会通安尼培养咱家己，也会通安尼成做一个真好的即个福音的即个安尼宣扬的机会，所以会记哩，是24号拜六的延暗，7点半，咱期待咱兄弟到着25礼拜日主日礼拜，到着下晡，所以迄天合堂礼拜，搁有爱餐，所以是爱餐了，搁继续迄落安尼迄个培灵讲座，所以请咱兄弟咱着安尼搁较济来邀请着搁较济朋友来到伫咱中间，咱同齐来领受上帝恩典。以上。这是咱来唱祝福的诗歌，献诗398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请咱起立吟全首，因愿请牧师来祝祷。愿咱救主耶稣基督，生命恩典慈悲，天父上帝受所大，听咱亲像家己，听咱亲像家己，诚心宽勉甲咱感动，徛起大人心内，三一上帝甲咱相通，这是甲万世代，这是甲万世代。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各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吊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正人三伫地，对即时直到世间的落尾。阿免。
请坐灭道避讳。